Hello，晚上好呀，晚上好。晚上好。还没有吃饭呢，刚工作结束。我刚工作结束，现在在上海。现在在上海，然后外面下着雨，是我喜欢的天气。你们在干嘛呢？冷不冷啊？其实还好，我觉得不是很冷，不错。写作业、上班，冷。其实也不长，就是很长时间在户外待着，所以其实不是很冷。出门就坐车了。一会儿啊，我看一看。你们不要送主播东西了啊！看这个评论都看不清了，不要送了。打算吃什么？我也在考虑一会儿吃啥，现在还没想好，可以给我推荐一点。在上海，我没有坐在地上啊，我坐在椅子上。螺蛳粉，我可吃不了螺蛳粉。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推荐？疯狂星期四，那是啥呀？牛蛙，牛蛙好吃。麻辣烫，火锅。哎，什么？肯德基，疯狂。星期四，那是啥东西啊？麻辣龙虾，又吃麻辣龙虾，没有感冒啊？刚才有朋友说你感冒了，没有感冒，因为东北人嘛，就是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鼻炎，所以偶尔会鼻子会发堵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偶尔就突然鼻子就堵住了。小事儿，问题不大。吃面，哎呦，我昨天我吃了那个大闸蟹，太好吃了，太喜欢吃大闸蟹了。然后还有那个什么，蟹儿，那个面叫啥来着？对，蟹黄面，蟹黄面，还有蟹黄拌饭，太好吃了。我真的觉得大闸蟹真的太是我喜欢吃的。河蟹，因为我家那边就有那个河蟹，小的时候就专门一到那个季节，外面就会
有车，然后卖，我爸一买就买一小袋儿，然后放家里那个，就是洗碗的那个盆里，晚上突然感觉床边有那种声音，然后真的螃蟹上床，天啊！小的时候抓螃蟹，然后每一次抓螃蟹都被夹到，特别疼。被螃蟹夹过好多次，然后为了报仇就把它给吃掉了。其实我觉得我更残忍一点，它为了活命来夹我，然后我就给它吃掉了。我比起海蟹，我更喜欢吃河蟹，可能是小的时候，吃习惯了的原因吧。毛血旺今天有吃。工作的时候有吃到，椰子鸡，我觉得椰子鸡得休息2天了，在海南的时候陪家人都吃了2次了。兰州抻面好久没有吃了，哎呦，兰州抻面真的，我感觉世界上最好吃的面就是兰州抻面，一想到我就流口水。奶茶今天也喝了，但我觉得小的时候特别喜欢喝奶茶，现在的话喝一半就喝不下去了。主播可以把帽子摘掉吗？太乱了。头发太乱了，还是戴上吧。戴上吧。上一次补完发色也没有染发。最近大家都过得怎么样啊？去迪士尼，我去什么迪士尼？我来工作来了，明天就回去了。过得非常不好，为啥过得不好呢？说出来听一听。校园生活很不错。因为开学啊。真的，你因为开学的话，我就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安慰你。上班太累了，当然累啊。上学也累，上班也累，做什么其实都很累。所以我觉得要给自己定一个目标，这样的话，至少在，
往那个方向走的时候，它有个方向。你累不累？我觉得人大部分都是都很累吧，但是你不能一直想着我很累，我很累，我很累，苦中作乐。我觉得没有不累的人吧，开心的可能都是一瞬间，或者幸福的也是都是一瞬间。所以我觉得累。也不算什么。所以不管做什么都很累，所以要找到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这样你边累你也能边快乐着。希望你们可以找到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加油！你也是，我已经找到了我喜欢做的事情啊。你好羡慕，不要羡慕别人。嗯哼，想跟你们聊聊天，所以想要聊什么可以发出来。我为什么突然安静了？因为我在仔细的看你们给我发过来的东西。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。真的看得我眼睛有点痛。
刚才不是外卖到了，刚才外面有服务员过来。主播脚太冷了，有什么办法解决吗？穿袜子，说说拍广告爬山的事儿吧。可隆，爬山，特别漂亮，雪山可以看见，而且那天也下雪，所以很开心。然后，但山上的小溪却在融化。所以你们应该有看到我在那个有一条小溪的上面，然后去跳舞的一段视频嘛，就听着那种水，小溪水流下来的声音，就特别的平静。虽然很冷啊，第二天起床就感觉浑身都很痛，因为太冷了，一直都绷紧绷紧身体，所以第二天虽然有一些肌肉疼，但是不影响我当天拍摄的时候的好心情。现在多少斤啊？等我再胖一点的话，我再跟你们说啊。现在我还不想说。爬山的时候有穿秋裤吗？我那天拍摄的时候，我穿了3条，太怕冷了。照顾好自己身体，好像每一次都会看见这样的评论，然后也有很多粉丝朋友们跟我说要注意身体啊！我还记得很清楚，有很多朋友跟我说，今年的愿望就是希望明浩身体健康，不要有生病的消息。谢谢你们，真的。但是这个生病没办法，自然而然生病。受伤的话，谁也不想受伤，我也不想受伤，所以我会注意的啊，就算会受伤，也不要太难过。年轻很快就能养好，没关系。你们也不要受伤，你们也不要生病，一定我们都要照顾好自己。多长一点肉吧。好的。8点钟练歌房，等一下嘛，会有的，会有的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说这样的话！快呸呸呸呸呸呸！夏天还是冬天？我觉得冬天吧，因为我比较喜欢穿好多件衣服，然后叠在一起，所以夏天的话就只能越穿越少。
没有什么可以时尚的单品，但是冬天的话，我最喜欢就是春秋，可以穿好几件在一起，特别喜欢。最近都在干嘛？最近，唉，最近每天都运动，差不多，然后偶尔画画，没有工作的话也会喝茶，跟朋友一起，然后晚上偶尔小酌一杯，但是最近几乎都不怎么喝酒，很少喝酒。作曲，最近。写歌，一直有在，尝试一些新的，或者说我喜欢的风格，然后慢慢积累一些作品，也在积累中学习吧，积累中成长。因为要找自己的风格，找自己的声线，要做很多事情，所以最近一直都有在。创作，其实不管画画还是写歌还是写词，因为自己不成熟的地方也有很多嘛，所以要慢慢的成长，学习，所以希望日后可以创作出你们喜欢的作品，当然是我喜欢的作品，希望你们也可以喜欢。我喜欢的作品，以后会有机会分享给你们的，慢慢来。我觉得咱们就慢慢来，不管什么事情，都慢慢来，一步一步的。希望你们也是一样，不要心急。一步一步的走，然后知道自己缺少什么，什么地方不足，然后也知道自己有什么样的优点，放大优点，然后慢慢的填充自己的不足，一步一步往前走。我也会一直陪伴你们的。听徐妈妈的话，可能你们的爸妈都不唠叨你，不唠叨你们。虽然有的可能比我年纪还会大一些，但我觉得，我希望可以给你们这样的能量，因为你们也在我身边默默的给我这样的能量。所以真的希望你们可以越来越好。比我过得还要好。一起变好。最近也在学英语，但感觉一直在跟你们说，啊，因为这真的就是没有那样的环境，学起来真的很困难，真的后悔小的时候为什么没有听妈妈的话，好好学英语呢？所以希望你们现在正在上学的朋友们，一定要好好学习，学习自己喜欢的。你来教我。
最近有很多朋友过生日，那就祝你们生日快乐。今天是2月29号，希望下一个2月29号我们，还能见面。希望你们今天也可以好好睡觉，做一个好梦。我呢，洗一洗，然后准备出去吃个饭。太早了，的确。啊，最近我睡得也很晚，最近因为现在要开始忙了，然后2月份其实不是很忙嘛，就想什么时候睡什么时候睡，所以差不多都3点多才睡。不过早上的话会在11点就起来，三四五六七八。会在起。忙点好，本来现在就要准备开忙了，开始忙了。脱发警告，没事儿，头发多。具体忙啥呢？我就不跟你们透露了。对，然后至于我现在为什么来上海，我也不跟你们透露。我就希望大家也不要瞎猜，因为早晚你们都会知道的。因为没办法跟你们说，然后偶尔也有可能是就是自己的个人，个人行程。有可能不是行程，只是我个人的事情，所以关于这种个人行程的话，没办法跟你们透露太多。拜拜，摘帽子。拜拜，晚安。